说你现在拿什么给我枪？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哎，芝芝，当心啊！哎，牛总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啊！对啊，好久不见，你们先聊着。 哎，杜总，王总，哎，那个找不着，忙去吧，忙去吧，找不着啊。没事。哎，刘总，哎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辛苦了，今天要辛苦了。哎呀，不行，陈乐，啊，过来，怎么样，都安排好了吗？啊，都安排的差不多了。谢谢，宝贝闺女，你怎么出来了？西装呢？都快到时间了，她还不换衣服，别着急啊。 等会儿就来了。西装，我到处找你呢。哎，你什么时候换好的衣服啊？那你们快点啊，快点。 你能再考虑一下吗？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吧，我说的不算。只要你支持我，董事们就会重新考虑。那些老狐狸们怎么会去听我的指挥啊？他们都是以利益为重的，你这是在挡他们的道路。哥，汉斯教授已经在研究大病人人工种植的办法了，我只是想把普通的项目往后延期一下。 你比任何人都要清楚吧？你所谓的这个延期，到底是多长？10年？20年？你每次都这么说，你不会真的和他们想的一样吧？生命难道在你们眼里真的一点都不重要吗？弟弟啊，你要先明白一个道理。 做慈善，先要有钱。哥，我这次真的很需要你的帮忙。我可以什么都不要，明天我不会和你争的。没事啊，你说你现在。 拿什么给我枪？